空调排出来的水总是滴在墙上，可以用一根延长管轻松搞定。我买的是一个5米的，其实安装非常简单，用卡箍拧紧固定，这样就可以把水引流到其他地方，避免把水弄得到处都是，安全又省心。很多商铺空调管破裂晒烂了，积水湿滑影响行人安全，更换新管其实很简单。找到出水根部有韧性的一段台剪，两端对接卡箍拧紧，更换只需1分钟。这种加厚防晒材质10年8年也用不坏。楼上空调管又开始滴水了，严重影响休息，地面湿滑，小孩还容易摔倒。很多老小区业主都透露，这是空调排水延长管，柔软橡胶接头，就这样对插上，拧紧卡箍，非常的稳当。想要多长接多长，高层就把水接到外墙排水管上，这样就不会把水滴的到处都是。家里空调排水管不够长，老是打湿墙面，我们可以备上这款可以任意弯曲的空调排水管延长管，它是柔软橡胶接头，就这样空调管对插上另起卡箍非常的稳当。想要多长接多长，这样轻轻松松就把水流到地面，还可以连接水龙头做卫生都方便。你们家的空调排水管也是这样或者这样装备吗？或者不够长，那就试试这款空调排水管延长管或者空调管接头。我们只要接个新的接头上去，还带有卡箍，就这样直接套进去拧紧就可以。想要多长还多长，这样就不会把水流着到处都是。家里有水龙头的还可以安装上去浇花，做卫生都好用。空调排水管老化，水流的到处都是，我们只需要给它接个新的上去，用卡箍拧紧固定，这样就可以把水引流到其他地方，避免把水弄得到处都是。你们家的空调排水管也是这样或者这样装备吗？或者不够长，那就试试这款空调排水管延长管或者空调管接头。我们只要接个新的接头上去，还带有卡箍，就这样直接套进去拧紧就可以。想要多长还多长，这样就不会把水流着到处都是。家里有水龙头的还可以安装上去浇花，做卫生都好用。如果你家的空调排水管老化断裂了，现在你只需要买一个延长管就轻松搞定了。它这种安装也非常简单，装上这个配件，然后用送的这个卡箍把它这样拧紧固定就可以了。我买的是这种5米的，现在再也不用担心水滴的到处都是，安全又省心。需要的赶紧去囤一根吧。完了，被楼下邻居投诉了，说我家空调啪嗒嗒漏水。我一看这个空调出水管几乎粉化了。这种情况怎么解决？里面的管道还很有韧性，这里剪开，管道掐掉，将新的延长管接上去，用力旋进去，用卡箍拧紧，旧的抽出来，新的插进去，从外面扯出来，放入外墙管道，大功告成。像普通的空调排水管，时间用长了特别容易老化，过个1、2年过后一碰就碎，特别容易开裂。其实我们可以用这种高级耐候性空调排水管，这里面有双层构造，内壁看着挺厚的，而且柔软度合适，用10年8年都不会损坏。像我们用的就是这种。没想到吧？这我也没想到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谁了？哎呀，哎呦呦呦呦！我的天啊！没想到吧？这我也没想到。哎呦我的妈！空调用的时间久了，外面的软管容易老化开裂坏了，我们怎么把它修复接在一起呢？这是一根加厚防暴晒新的出水软管，这个接口可以直接套进旧水管，用力旋进去，再用卡箍拧紧，非常的紧，这样就连接好了。很多商铺空调管破裂晒烂了，积水湿滑影响行人安全，更换新管其实很简单。找到出水根部有韧性的一段台剪，两端对接卡箍拧紧，更换只需1分钟。这种加厚防晒材质10年8年也用不坏。楼上空调管又开始滴水了，严重影响休息，地面湿滑，小孩还容易摔倒。很多老小区业主都透露，这是空调排水延长管，柔软橡胶接头，就这样对插上，拧紧卡箍，非常的稳当。想要多长接多长，高层就把水接到外墙排水管上，这样就不会把水滴的到处都是。家里空调排水管不够长，老是打湿墙面，我们可以备上这款可以任意弯曲的空调排水管延长管，它是柔软橡胶接头，就这样空调管对插上另起卡箍非常的稳当。想要多长接多长，这样轻轻松松就把水流到地面，还可以连接水龙头做卫生都方便。你们家的空调排水管也是这样或者这样装备吗？或者不够长，那就试试这款空调排水管延长管或者空调管接头。我们只要接个新的接头上去，还带有卡箍，就这样直接套进去拧紧就可以。想要多长还多长，这样就不会把水流着到处都是。家里有水龙头的还可以安装上去浇花，做卫生都好用。空调排水管老化，水流的到处都是，我们只需要给它接个新的上去，用卡箍拧紧固定，这样就可以把水引流到其他地方，避免把水弄得到处都是。